开挂的印度部队打得鬼子狗节节败退，怎知团长接到原地投降的命令。面对这么离谱的军令，士兵们只能放下枪械。鬼子们看到这一幕直接傻眼，互相对视后，毫不客气地对战俘展开疯狂屠杀。此时正值二战时期，1942年，日军轰炸机出现在新加坡上空，印度兵操控着机关炮对着敌机扫射。与此同时，一群骑着自行车的日军突然闯进东南亚的一片森林中。这时，毫无戒备的英军正在悠闲地打着球，直到一声枪响，士兵应声倒下，所有士兵都愣住了。当看到日军大部队出现在视野中时，一颗颗子弹呼啸而来，毫无准备的英军瞬间乱作一团，纷纷寻找武器展开阻击。鬼子们自行车被炸飞，两波攻势下来，日军再次占了上风。他们端着枪就朝着英军的方向冲过去，很快日军就攻击了他们的大本营，但同时日军也落入了圈套。英军在后方的玉米地中架起2架迫击炮，对着自家营地展开炮击。顷刻间，营地内硝烟四起，鬼子们还没找到英军藏身地，就被炸得四零八散。坐镇指挥部的鬼子军官雷霆大怒。经过几天的战斗，部队快要撑不下去，但是他们已经没有了退路。这时，长官灵机一动，决定和英军谈判。与此同时，英军长官自知他们也到了无路可退的地步，营帐被毁，弹药短缺，双方当即都决定坐下来谈一谈。谈判桌前，两方都淡定着不开口。英军长官商量了半天，他们率先打破僵局，结果开口的第一句话就让鬼子军官傻了眼。他们选择无条件投降。反应过来的长官攥起小拳拳，按捺不住激动的心情。而另一边战斗还在继续，英军猛烈的攻击下，鬼子举手投降。怎知反转来的猝不及防，英军士兵接到让他们投降的电话，30秒的时间，这群鬼子从俘虏变成了胜利者，并对英军展开了屠杀。好在关键时刻，一名鬼子军官出来阻止，并且下令把这些俘虏带到新加坡。第二天，日军在新加坡举行了一场气势宏大的入城仪式，他们将刺刀高举头顶，向大家宣布着日本的胜利。而那些印度兵则走在队伍的最后面。到了晚上，雨越下越大，这些印度战俘并无安身之处。鬼子让所有印度兵都接受日本人的领导，简单来说就是他们像牲口一样卖给日军。即使印度士兵发出了强烈的抗议，可仍然阻止不了他们从印度英国兵沦为印度日本兵的下场。日军甚至只派了一名印度军官，说服他们并非要强制加入日本，而是要让印度成立自己的国民兵，让他们为自己的国家而战。在印度军官慷慨激昂的宣讲下，这群印度兵瞬间被洗脑，他们激动地举起手回应。隔天，英军军官在被送至战俘营的路上看到了这群印度兵，愤怒地骂他们是叛徒。双方隔着铁丝围栏对峙，印度兵抓起军官的领口就想揍2拳。因为在过去的200年里，英国一直在印度人身上吸血，他们最没有资格来指责印度。几天后，鬼子军官为表示友好，特意送给印度国民兵50头牛。军官微笑着表示，一定要多挤些牛奶给受伤的士兵喝。印度士兵憋不住了，因为这些牛都是公牛，根本不产奶。1周过后，印度国民军正式成立。这次前往的目的地是印度本土，而他们面对的敌人正是殖民印度200年的英国军队。印度新兵浑身颤抖，拿出手榴弹。就这样，一支稚嫩的印度国民军成立，隔天就要开始偷袭一支装备精良的英军。不久，巡逻的英军士兵发现了什么，迅速跑去报告。但是经过一番勘察，英军长官并没有发现异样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他还是让士兵在战壕内架起迫击炮，朝着草丛进行了轰炸。炮弹瞬间在印度士兵中间炸开，而印度兵为了不暴露自己的行踪，即使被炸上天也不会发出一点声响。英军见没什么反应，便派出了一支小分队前去查看，而印度兵见此端起了枪。就在英军进入埋伏圈的一瞬间，印度兵起身进攻，密集的火力瞬间击毙过半的侦察人员。英军只能依靠阵地发射的迫击炮掩护，仓皇逃回战壕。印度兵势头很猛，开始乘胜追击，因为他们离回到印度只差一座山的距离。由于印度兵的武器都是英军支持的，在巨大的人数差距下，印度兵依旧死伤惨重。英军一枚炮弹就能带走几个印度士兵，机枪一轮的扫射，就有大片的印度士兵倒下。尽管如此，这群印度兵丝毫没有退缩。面对他们这种不要命的打法，英军殖民者们选择了全线撤退。印度兵随即将他们的国旗插上山坡，他们高举着枪支呐喊着，为这一刻的胜利欢呼雀跃。还有的士兵陷入失去好友的悲痛。就在这时，鬼子军官才带着手下慢悠悠地进入战场，并且指挥着印度兵挖起战壕，这让急于赶走英军的印度兵很不满。他们满脸怒气地找到日军长官，认为他们是在把印度兵当劳役，况且现在进攻英军是最佳时机。但鬼子军官却告诉他们，自己接到的命令就是奉命去包围英军。两方在争执的同时，另一边的英军空投物资开始源源不断地从空中投放，从早到晚足有上百架。显然英军正在为即将到来的雨季做准备。就在这时，英军的战机飞过上空，众人急忙寻找掩体，并且尝试用机枪射击。不过他们等来的不是冰冷的炮弹，而是一张张用印度语写的传单。日本人永远不会把你们当人看，你们永远会是他们的奴隶。离开叛徒的军队，回到祖国的怀抱吧。此刻印度兵们陷入了思考。这时突然下起倾盆大雨，狂风掀起了帐篷，
战士们坐在满是雨水的战壕中，水蛭、毒虫和疟疾疯狂肆虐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们没有药品与食物，即便是吃着水煮树叶，还要坚持战斗。他们的补给依旧是遥遥无期，车队在泥泞的道路上寸步难行。到最后，这支部队被抛弃，总部下令全军撤离。鬼子军官选择切腹，在亲信一刀砍去了他的头颅后，印度士兵开始了各自逃命。这支1000人的英军准备经过这座桥时，炸弹的导火开关被按下，埋伏好的印度士兵对英军发起攻击，英军开始慌乱逃窜，可四面都有枪声响起，一不小心就撞上了敌军的枪口。坦克中的英军也没能幸免于此，但缓过神来的英军有序地展开了反击。他们以坦克为掩体，或者进入房屋躲避。精锐的坦克部队也寻找着自己的攻击目标，直接攻向有印度士兵的建筑。有了坦克的加入，瞬间扭转局势，英军占据上风。但是躲在各处的印度士兵依旧会打的英军措手不及，直到队伍后方的坦克全部进入交战区。一番激烈的狂轰滥炸后，英军再次准备开始反击，结果又一个印度士兵出现在钟楼。房间里的英军也被印度士兵偷袭，直接撞开墙壁将英军击杀。坦克不得不加开开炮速度，穿行在战场之间，对沿途敌人进行轰炸。结束后，终于轮到了钟塔里的印度士兵。第一枚炮弹没有命中，那就重新调整角度再来一次。机枪手直接被炸下钟塔，随后钟塔倒塌将士兵掩埋。好在队友及时赶到，然而就在队友艰难跑土时，英军摸了上来，队友只能迅速离开躲避。紧接着对英军进行攻击，其中一个士兵被炸断了手臂，瘫倒在坦克行进的道路上。他不知怎么的用腿夹住了手雷，又用嘴拉开了引线，在即将被坦克碾压时引爆手雷。眼看战友几乎全部丧命，指挥官也冲出来殊死一搏。他装上刺刀，一刀一个解决了所有冲锋兵，但自己也被坦克一发炮弹掀倒在地。在醒来时已经无法起身，只能呆呆地看着朝夕相处的战友被坦克的一发炮弹带走，直到最后炮管对准了他。就在这时，刚刚在钟楼上的机枪手赶到，他爬上了坦克，将手雷扔了进去。随后两人深情对望，他为了印度的自由献出了生命。指挥官也被英军俘虏，与其余19000个印度战俘一同带走，准备以叛军之名全部处决。到最后，国民兵的真相浮出水面，人们开始相信他们是为了印度的自由而战，不是鬼子的走狗。全国人民与英国管辖的印度兵队纷纷抗议，但是抗议无效，国民兵的所有人被关进监狱。而1947年出狱时，那批国民兵依旧被印度兵队拒绝，同时他们也被监狱在巴基斯坦。